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这一期的豪宅看房。豪宅呢，今天带客户在佛山的高明看别墅，看的这套别墅呢是160多万哈，然后有车位，带装修，花园有90方左右，而且呢，整个别墅呢也是带这个中央空调的，空调都不用你装了，非常不错。豪宅现在在别墅的一个后花园这个位置，我们先从后花园这边看哈。别墅的花园呢，大概有90方左右，这个花园呢虽然说没有很大，但绝对够用。因为这个别墅呢，你可以挖泳池做一些就是你喜欢的这种花花果果都可以整个别墅呢非常漂亮，3层半的一个设计，可以做4房。1楼呢没有房间，1楼呢是客厅、厨房、餐厅的一个位置，而且呢1楼也是有这个独立的一个卫生间的，中央空调的给你做好1楼、2楼、3楼都有。这边呢是1楼的一个公共卫生间没有淋浴区的，然后2楼呢有2个卧室。然后我们先过来2楼看一下这个别墅呢，它的亮点真的很多，房间呢也特别大，你看一下这种卧室是吧，特别大的一个卧室，飘窗包括这个景观都非常好。然后过来这边呢有一个公共卫生间做了一个干湿分区的一个布局，整个别墅的一个空间感的都不错的。这边这个卧室呢还带了一个阳台是吧，晾衣服或者是看看风景都可以。然后3楼这边呢有一个露台我们左边呢就是露台，右边呢是主卧。我们先从主卧看一下主卧这边呢带了一个独立的卫生间做了干湿分离的，南北对流的一个卧室，也是有这个阳台的一个设计，阳台外面的景观包括窗户的景观都非常好这边呢还有一个独立的一个书房，这个书房呢比方说你可以作为这个办公室也好或者是作为一个游乐区，或者是做烤吧的一个储物空间也可以都是可以的。然后呢这个呢就是我们顶楼的一个空间。然后我们回到这个3楼的这个露台去看一下，露台呢是这个别墅的一个亮点为什么怎么说呢，这边呢可以做一个阳光房，或者是这个做一个卧室都可以。你看对面的一个别墅呢是我们早期的它是做了这个你看玻璃房，做一个卧室都可以的。今天讲的这个别墅呢我们就分享到这里，有什么问题的话都可以在评论区问豪仔那么拜拜。